全球气候暖化情况越来越严重，不单是导致森林野火，法国还因此爆发20年来最严重的甲虫侵蚀现象。政府被迫砍掉东北部凡尔登森林大量的树木，避免整座森林遭殃。法国国家森林局指出，甲虫每1年只会繁殖2次，但是由于去年天气炎热干燥，甲虫一共繁殖了3次，大量树木被甲虫侵蚀。今年预计会有300万到400万立方的森林面积遭殃，相等于杉木每年生产量的1半。因此，当局必须尽快砍掉已经坏死的树木，避免情况恶化。